目前就是我现在，其实我算运气蛮好，就我到申请到学校，然后也有一直都有，比如有，当然中间有一些挫折啊，但是最后还是找到自己想要做的题目，然后也一直都有奖学金的。然后现在可能因为，第一个就是国外的这个经费funding越来越少，所以现在变成会越变得非常比较怎么讲现实一点，就你一定要是可能要具备一定的这个能力或是研究的经验，比较容易找到指导教授。所以很多时候，我可能想要推荐一些很优秀的学生，他们有这个拿到入学许可，但是不一定很难拿到奖学金。所以现在的话，可能除了这个，比如你除了想要出国的这个动机以外，你这个准备上可能要更充足。可能比如你可能要有一些发表一些文章，你有参加过一些国际研讨会，一些具体的一些成果，除了成绩好，或是除了你很有兴趣以外，因为基本上想要出国的学生，每个人都是非常非常怎么讲，有冲劲，有对一个这个在国外深造有一个憧憬的。但在比较的过程，当然就会看一些具体的一些成果。所以如果有机会，比如可以在及早开始做研究，比如在大学就开始做专题，专题有一些发一些 paper 或者得一些奖，那再去申请会比较有利。所以这个现在就是变成说出国，我是觉得是非常鼓励学生出国，但是现在就是要在留在台湾的时候要做充分的准备。那再来就是心态上，我会希望就是既然出国，就比较就应该是多利用机会多结交一些朋友，尤其是国外的朋友，因为很多留学生他们就比较喜欢跟台湾学生在一起，而且有时候中文、英文没有特别好，台语反而变好，对，或是以前还没有看一些台湾的一些综艺节目，出国以后发现，看的还比较多，就是会有这种情况发生啊，就有时候你出了国，反而还是如果大家都是没有踏出去的话，还是都跟就是台湾学员在一起，没有，那这样就失去了这个你希望能够有国际观，或是跨领域，或是认识更多人，体验各种不同文化的这种经验。所以要有机会，如果出国，应该要走出去，然后多方面去探索，多方面去尝试，多结交各种朋友，会比较有意义。